不要急，稍作休息，稍作休息。还有呢，不要急。好，没了。没了啊，韭菜没有了啊，不是，这粉条没有了哈。还有呢，好了，没了，我去粉条，我去，粉条大半锅怎么办？老弟们，粉条要看多少？我去，啊！我去，哇，大盆！你看，好不可能。酱油。我香油呢，新娘？不是。你这儿啊？香油。不是吧？这做啥呢？炸菜椒呢？我炸了一回吃不几天，顶多吃3回。哎呦，我找到了。要不然不能做这么多，亲们啊。来，你说。有理がとは母のママのよ。お弁当考る。让画一会儿哈，要不然它不好画，因为它是里不好画哈。僕ね、じゃあそっち、今度そっち。そっち、僕最初。最初言った、僕最初言った、今度そっち。哇，好香啊！好，让这个锅巴化了哈。有锅巴先进没有？化不了，咱们等一会儿让泡了一遍。化了。OK。泡着吧。现在切。现在切韭菜啊，要切到哪？すごいでしょ。大きな角が自慢のさ虹色の宝石みたいに輝く卵。我还有个那呢，放旺物吧，放香油，放酱油啥不放？要再甜的话一放上盐。万能物吧往里一放啥不要放？我家包饺子、炒菜都这个物吧，就相当于中国鸡精味精，炒鸡精味放鸡精味精别放物吧，放物吧别放鸡精味精，但是物吧里面有盐啊，所以不要放炒菜不能放盐哈。切碎点。咦，我老天爷，这干啥了这是？好了，现在切好了。火鸡蛋这是。今度僕。对吧？多哈。くるんとつるを伸ばして咲く。もう僕我看到了。
再切。给你。我去，今天是做多少？菜饺，炸菜饺，姐妹们马上炸哈。面多少？面勺子和好了吗？